尘埃啦。不，忘记，不然签徐老师签一个中国，签一个中国。啊，我看咱的姜炳坤干啊，对哦，所以嘛，所以嘛。国大哥，我就说你签个中国也可以啦，让大家知道嘛，就签不统不独步也可以啦，只要任何人敢签不统不独步，我看那个谁陈宇宁是不敢签啦，一个中国江炳坤不敢签，那洪怡那这个怎么签？中国表陈宇宁也不敢签啊。对啊，那洪怡那为什么九二共识没办法签？没有书面，就是因为没有人敢签嘛，现在都用骗的。国大哥讲的好啊，如果是不统不独步我也可以接受啊，可是今天中共产党出来开记者会，不放弃对台武力啊！一个中国是没有不统啊，也没有不武哎，只有不独而已啊。那你签不独也可以啊，同意签任何东西都可以，白纸黑字，我就只有这个要求而已，卑微的要求。可是徐老师，台湾没有人独哎，因为台湾独只有一少数，那就签啊，那就签啊。你知道吗？其实我们也不独哎，要跟北京讲的我不独哎，我们只是说，那不然给台湾人2300万人投票嘛，投出来又统，我们就统了呢。对大家这么信心吗？我能倒话吗？反正大多数都支持统一啊。对啊，我比较要跟大家讲，大家去思考就讲，马英九讲的话较奇怪，一句话讲哦，一中各表跟九二共识是极其接近，相当接近，一共 very close， 对吧？好，真接近。但我这么安尼听起来哈。欸、好像不怎么接近差近很远、男人跟女人很接近，因为都有个人。但问题是，咱只能讲一个男的，一个女的。你讲你讲男人跟女人，因为有个人，所以就很接近。嗯、这种的接近法，马英九的想不正当连结，欺骗咱台湾人民嘛。你知道不？所以用一中各表来对，他把各表不见得只看到一中，一个中国原则。我们不是说一个中国原则吗？他各自表述感觉单调调，骗人工各很相近，不要被骗啊，台湾人民。韩国跟日本也很接近啊，那也是一个国家、啊，一个国家对吧？这什么逻辑？这种逻辑的时候，包括你这个时候不正当连接，用安尼来给他们骗啊。是，这个总统府哦，跟那个正式出来开记者会，总统府发言人说了哈。马总统说九二共识就是一中各表，我两句话大家听了，啊，看对，因为这个可能大家哈，这个对中文的理解哈，可能每个人都不同了哈。这个范江太基讲说啊，九二共识。海峡两岸关系协会副会长兼国台办主任助理的李亚飞说，九二共识就是1992年海协跟海基会所达成的，各自以口头方式表述海峡两岸均坚持一个中国的原则，这就是九二共识。均坚持一个中国啊，这里到底是一中各表，这那也是一中各表，所以一个中国原则，各自表述无异啊。这连中国哈，讲对一个中国，范江太基的解释讲对叫一中各表。人是讲两方拢爱用口头的方式来强调讲，两方拢坚持一个中国的原则，伊讲对叫一中各表。啊，哪安尼一中各表真正有够危险的呢？就是一中各表就是等于一个中国嘛，因为这个你都坚持一个中国嘛。对。那另外啊，他又特别提到说，两岸已透过传真达成。以口头声明的方式各自表述一个中国的原则，达成共识。结果我甲看看哦，其实这是海协会的要求。我们海基会的回函不是这样哎，我们海基回函是说我们征求主管机关的同意，以口头的方式各自表述。啊，口头方式表述的内容，是依照我国的国家统一纲领跟。国统会相关对一个中国的含义所做的决议，这满明一个中国的原则啊，因为我们对于我们台湾的主权，我们台湾有我们的看法嘛，所以你只要按照范江太基总统府的讲法，连一个中国的原则要双方各自以口头方式来表示坚持，这个都可以把它曲解为一中各表。阿来，我不相信马总统还有什么话讲不出来。这是江春兰先生啊，这应该是昨天写的文章哈，昨天，那我昨天没有时间讨论哈。标题叫巴勒斯坦的建国梦，他是这样讲说，联合国有193个会员国，已经有122个国家承认巴勒斯坦，美国在安理会投票否决，因为你知道美国跟以色列站在同一边，对，联合国啊大会仍将以2/3的绝对多数让巴勒斯坦拥有国家身份。巴勒斯坦这个国家啊还没有诞生，就有那么多国家急着承认它。中华民国号称100年，台湾的国家条件超过巴勒斯坦100倍。不管是人口，不管是国防，不管是经济，好啊，这个国土，我们呢、啊、都是远胜于巴勒斯坦，却被拒绝于联合国的大门外。
叫人如何不愤慨啊？一共哦，中共早就已经公开表态，大力支持巴勒斯坦加入联合国。也许北京对马英九很放心，知道台湾不会借机重提加入联合国，甚至有意义参与的口号现在也不想提了。九月二十号啊，联合国上演巴勒斯坦大戏，就是要让巴勒斯坦加入联合国。台湾一定有人内心滴血，潘水啊，有人就不精准啊。台湾有几千万人，大概内心在滴血、啊。可能是少数人的，叫董山东的公文是一扫错台独分子在滴血而已、啊。那教英的公文是安尼啊？潘水哦，一五共哦，中国对马英九很放心哦。加入联合国这种事他不会做了。再来，连有意义参与他也不喊，他也不喊的。哎，好，巴勒斯坦是一个国家条件远不如台湾的人的国家哦。结果人我落加入联合国，百几个成员，伊讲所以台湾人看了愤慨啊。台湾人内心你老火啊！来，梅花。外界近两礼拜有一个新闻，也是危机解密的新闻、那里面谈到台湾参加 WHA， 吼、啊，未啊，咱台湾要求愈来愈多，中国去甲 WHO 施压，讲袂使啊，干那一年甲开五工会，其他袂当参加哦、喔。后来我们台湾当时马英九，我记得口号喊得很响，2009他喊说。我们要有意义参与联合国组织，有两个组织，一个叫干那气象组织，啊，一个什么组织我袂记的吼。结果咱的外交部长，迄阵外交部长欧鸿炼，伊做什么代志，你知无？先去问北京，讲会使无？北京甲咱讲袂使，所以我们就再也没有提过。天要崩嘞，抓邓海，我们就再也没有提过了。所以你看江春南写的是不是事实？是哦。当时我们在喊入联公投，因的话反联公投，马英九动算的时阵，各地华工我们要有意义参加联合国组织，因为德尼他没有提出入联的申请嘛。谢长尊打开记录，一共我们要有意义参加联合国组织，请问喊了一年之后，告进一根沙尼啊，台湾参加了哪一个联合国组织？连我们马英九常常拿出来说嘴的，下面世界人权宣言我。咱上去联合国，够去用弹豆邓来。例如，是讲你们不是会员国，你们根本连报备的资格都没有。请问马英九，有意义的定义在哪？有意义是这样，这样叫有意义吗？我觉得司马写这个很好啊。我记得他前几天还写过啊，苏格兰主张独立的苏格兰国民党，伊嘛叫国民党啊。人即马国会过半数啊哦，苏格兰以后有可能从英国独立出来哦。那请问台湾的国民党跟苏格兰的国民党，偏偏拢叫国民党？苏格兰国民党是讲我们独立，我们要脱离英国独立。台湾的国民党明明我们现在是独立的现状，可是他要把我们推去跟中国统一在一起。奇怪，一样都是国民党，为什么也差这么多？危机解密冇讲哦，但最近做总统两千空欠你六块无？对哦，讲啊，迄阵联合国诶秘书长甲咱讲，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。但是美国反对啊，不是美国反对呀，全世界足侪国家拢反对。美国、英国、日本。纽西兰、加拿大、澳洲、加拿大，我有看到是这五个国家要求联合国秘书长潘基文，你不可以讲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。对，但是潘基文是同意哦。对，潘基文后来是屈服哦，说好这个事情，他觉得他 go too far 太过分了，太超过。所以伊尾啊，伊纠正是什么人啊？你替台湾的主权混战？马总统，你有吗？来拍一下。马总统，刚才连晃在质疑说，国民党为什么跟苏格兰国民党不一样？连晃，因为他的全名叫中国国民党，所以把它改名叫苏格兰国民党。我觉得我们大家不要忘记，他叫中国国民党、啊，他不是叫英国国民党，所以他当然叫他跟苏格兰国民党不一样，因为苏格兰国民党不叫大英国民党啊，因为他是苏格兰国民党啊，他是中国国民党嘛。我觉得哦，宏毅，我真的觉得我们刚才讲的好。马总统，你就赶快签个一个中国的九二共识嘛，也不要九二共识。今天2011年2011共识也可以啊。马英九你就成名啦、啊，对不对？不要去九二年给李登辉 credit， 对不对？宏毅，这些事情哦，其实大家都看得很清楚。可是选民怎么做决定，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。马英九用骗的，34年棉被大家也接受，九二共识假也接受，绿卡是真的也接受。如果大家都接受，觉得这样混下去，台湾就可以生存下去。我也没办法，可是我们要知道是说其他国家是在帮我们讲话。你刚才讲了、台湾是中国一部分，其他国家是不同意的。台湾竟然执政党，我们的总统马英九，你愿不愿意再出来讲一次？台湾未来前途2300万人决定。今天
共产党开这样一个对外白皮书的记者会，外交白皮书的记者会，马英九里面出来呛啊，出来讲啊，你出来讲，你看有没有票，一定有票的啦。是，好，拍摄来宾都没够补充，等一下我们要先开放给大家call in，先休息一阵广告。